去哪儿啊？这王乐店跑得太快了，朋友们！不要我了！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师兄，现在正在骑着我的18年的小胯子啊，骑行新疆。昨天已经来到了甘肃敦煌，但是41度的高温使我改变了方向啊，奔着南方走，翻当金山去往青海冷湖小镇以及芒崖市方向。这是我的小狗，哎呀，2个多月大的小狗，狗啊就怕热，一热呀，呼哧带酸受不了。上车，小狗，你撒娇也没用，必须得给你上套。来，上车。你以后不听话就给你上套，套你一段时间你就听话了。昨天咱的摩托车刚换了全合成机油啊，应该很丝滑吧？最近一段时间。这里是敦煌市的工业园区，今天也不用进市区了，一路走南方就可以了。敦煌的南部地区就是沙漠，其他周边就是戈壁滩。我感觉敦煌这些自驾的车呀，全部都跑青海去了，车辆呼呼的。这小狗啊，一天呢，你都不知道咋说。刚才在我跟这个之间来回的窜，一不小心掉下去了，吧，这个小脚就蹬排气管子上了，一顿给它烫。应该没啥事，跑那边草丛里面去上厕所了吧？后胎气儿比较少，打点气儿。我的后台好像慢撒气儿，10天半个月就得打一次。快过来！哎呀，还能跑起来呢！我看看脚有没有事儿。过来，我看看小脚，看看后脚有没有事儿。这家伙皮糙肉厚的，没啥事儿，烫一下子。这家伙太调皮了，一天。这玩意儿充气泵充气就是好用啊。今天往这边走的时候吧，真没想到这个215国道上车这么多。来敦煌这边旅游自驾呀，如果你开的不是越野车，公路旁边这种地方千万不能进去。你不要看它有很多车辙印，只要你不是越野车，进去就限车。这一路上我已经看到2个限车的了。到阿克塞县城，在这里加了个油，再把水给它灌上。阿克塞是敦煌下面的一个自治县，全名叫阿克塞哈萨克族自治县。这个县城的人口比较少，一共就1万左右。在这里老师等我，找了一个生鲜超市，我进去稍微买点物资。从阿克塞一路向南呢，170公里到冷湖下一个补给点。2个鸡胸肉，1个鸭腿，鸭腿我吃，鸡胸肉留给喜乐吃。超市门口这里有卖短裤的，我寻思我买一个短裤呗，我问多少钱，85，我就想起这个砍价秘诀了，对半砍，给40块钱，人家也不卖呀，朋友们，不卖算了吧。出县城的海拔呢是1700，当金山山口的海拔呢是3600，也就要爬1900米的上升。这是在戈壁滩当中堆出来的一个失控车辆减速区域，因为这边地势比较平，这种车辆失控没办法。这里还是一个下坡，代表着我现在已经开始爬山了，45公里到达山顶。博罗钻井影视基地，到这里休息一下。这里是以前阿克塞县城的老遗址啊，只不过说
后来县城搬迁了，慢慢打造成影视基地。那比较出名的有9层妖塔，在这里取过景。喜乐睡得可香了，因为现在摩托车骑起来凉快了。这个影视基地的位置呢，就在当金山的北坡，在98年的时候整体搬迁下移。据说是因为这个雪山融水啊，重金属超标，不适合饮用，所以就搬走了。搬走以后呢，就慢慢发展成影视基地。再往前走，这里有加油站、超市、饭店，还有检查站。碰上大件运输了，这些大件运输爬山的过程当中都相当慢了。感觉车越没劲儿啊！现在已经转换成3档了。到了当金山口，这山上的风就是大，这里面露营晚上绝对不会热了。到这里有个大哥，公路咖啡，我还从来没有喝过，让大哥给我来一个。大哥说给我打个折，随便付，随性。一般都是什么价位？正常公路咖啡都是20多到30多，哦，就美式20多，然后拿铁30多。拿铁30多。但我是这样的，我是很随性，很佛系的。一般遇到骑行的，看着给摩友也好，或者是那个自行车的也好，或者是那个大货车，我一般全部都是随性。整一杯，看看在大西北的山口上喝一杯咖啡是什么感觉，朋友们。这套装备你看，真精致啊！没有，还好，这套装备没有下面我老婆那套装备好。拿铁，哇！当你爬到山顶，喝一杯如此美味的咖啡，骑行的摩友的朋友们啊，到了当金山口，别忘了到大伯哥这儿喝一杯咖啡。大哥说了，有钱给钱啊，没钱免费，看着给，看心情，味道好，一定要来品尝一下子，我觉得。一杯咖啡，跟大哥聊了一会儿人生。这山顶的风呼呼的啊，下了山以后有信号合适的地方，其实可以找露营地了。当金山的左边是祁连山脉的最西部，它的右边呢是阿尔金山的最东部，两个山夹在中间。Karena taklum Nabi kentunan tiada tamu masyarakat mulia mulia wareheran lampuan mulia karena metuara karena taklum。今天我选择在这个大风车下面这里露营，感受这个大风车呼呼的声音。这里风很大，但是没有什么特别好的地方。稍微能躲避一点点的风，选择走这条路线的其实还是挺好的，最起码气温舒服了。像我现在坐在这里都很舒服啊！哇，往这一搭帐篷，往这里一躺。别乱动！别乱动！哇！防潮垫被风刮走了，狗子！喜乐，快去！喜乐，快点！喜乐能追回来吧？哇！喜乐去追了！哎！我操！喜乐卡个跟头，朋友们！哎！你去哪儿啊？这防潮垫跑得太快了，朋友们。
不要我了。这风太大了。可惜那个垫子离我俩远去了，但是喜乐尽力了。他追那个垫子的过程当中已经摔了一跤，差一点点就咬住了，还在飞，还在飞。小喜乐嗷嗷往帐篷里钻呢，快走进去，快！哎呀，这现在进出帐篷，朋友们，他这个腿儿都跟这个沿儿一边高了，长大了，啊！今天都有鸡腿、土豆、蘑菇，烧一下子。开饭了，喜乐已经开旋上了，给它拌好了，躺这块睡醒了就开始。我们直接用高压锅。直接大鸡腿安排好。还真是一个大鸡腿吃完就有点顶不动了。剩下的明天早吃。9点多刚吃完饭，这个发电公司的人过来了，不让在这里录音啊，又要收拾装备，朋友们，风还是好大。走了，天已经基本上黑了。下一个露营地不知道在哪里，我看9点33，月亮都出来了。这条路上晚上还是有一些车道，不过以大货车为主。往前走了10多公里吧，一直没信号，只有这个地方有点信号。风并没有感觉变小啊，这四周我也啥也看不清，离公路有点近。我刚才刚把帐篷支起来啊，小喜乐不楞呀就钻帐篷里去了。晚上他可能在外头啊，感觉不踏实。可能我晚上走的10公里，我就已经进入青海了。现在黑了咕咚的，我也不确定。这块的海拔大约3000，虽然跟敦煌那边就相差了100多公里，但是我跟你说，隔了一个山，上升了2000多的海拔，真是天差地别，朋友们。今天就这样了，朋友们，然后咱们明天再见。明天旁边好像有个苏干湖。我看看，上苏干湖去看一眼啊。就这样，拜拜。